是说，哎，一下子就做开了，牙齿讲到我等下盐水鸡，我等下吃完再告诉大家。不行，我等下还可以。那我来先来试试看看哦。这个的话，这个的口感跟它的味道，我觉得我们人类可能比较不适合吃。跟上两个的话，这一个的话，我就觉得比较没有那么推荐。但是如果说你真正吃，就要会使吃看买了。宝贝好不好吃？你哪要讲话，你一定讲好吃对不？是唔？你看要吃了了呢，要吃了了，紧呢，加食寡，加食寡。你伤瘦啦啦，加食寡，好食无？好食。哦，伊要大盘的啦。胡某某也要加入行列了。宠物追思箱，听说猫也可以吃。一开始认真觉得应该是只有狗狗会吃吧，没想到我们旺财财那么的捧场。我试吃的结论是，真的是一戳就开，气人化骨技术真的很厉害耶！吃起来有丰富的胶质感及天然的油脂感外，有感受到人食鼎归的健康感。中原毛界好兄弟，赞啦！对了，忘记提醒一下，猫猫要吃前记得先捣碎哦。我是猫姨，囧囧猫先生，我们下次见。